H2P Entertainment. 你说，还是真的想发生点什么？ 徐璇你拿着。我只要九千。 零一，零一，小姑娘有意思。这些钱，你应得的。够了，等一下。 这样才像嘛！听好了，年纪轻轻的，找份什么工作不好，非要干这个？别干了，走。 三哥，吴警官。喂，林毅、啊，怎么才接电话？我不是林毅，他手机落我这儿了。你什么人？啊？ 说话，喂。他们怎么会认识？泰哥，你,你这没亮。这样，你送泰哥回去。 好的，曾哥。哎，森哥。哎，好歹我帮了你，一句谢谢都没有。谢谢森哥。不过森哥既然有女朋友了，就应该早点回去，不然女朋友会生气的。 他不在了，对不起。不过不管怎么样，我觉得他都不希望看到你做这些事情、啊。这些事，花天酒地，胡作非为，还是我。手机拿好，不然掉到别人的口袋。 你还真去酒吧卖酒？不然呢？其他的工作又不会要我的。那你为什么非得跟别人说你坐过牢呢？因为我不想让大家知道真相以后再来辞退我，那样只会让我更难过。我也帮不了你什么太多的。这是市中心一个酒店人事经理的名片，我跟他说过了，先过去干着吧。吴警官，从我出狱后，你一直都很照顾我。 我不能再浪费你的人情了。我也没帮什么大忙，拿着。要是找到了新的工作，随时换吧。阿森、啊。哟，Yo, 森哥，这不你那妞吗？啊，林毅。 什么时候认识这帮人的？前两天。哇，这什么组合来的啊？吴 i 儿，兄弟们不是刚吃完饭吗？路过，结果巧了，在这儿碰上您了、哎。厉害、啊，认识我，吴警官。 我坐过牢，吴警官当时很照顾我。坐坐牢？什么事儿啊？杀人！杀！杀人！杀人还说这么理直气壮？看来里边调教的也不怎么样。老 <laughs> 太，他是防卫过当致人死亡，跟故意杀人不一样，懂吗？那里边没调教好。 怎么，警察局现在还有售后服务啊？人家都出来了，你就别缠着人家。再说了，这妞现在可是我们森哥的，心里边那点事儿、啊。森哥，你这头上怎么有点绿啊？啊？是啊，森哥，真能忍，马上要我我忍不了。阿泰，我警告你。 嘴巴给我放干净点，吴警官，看看我们俩般不般配啊！阿四。别生气，别生气呀、啊，吴警官，说实话，警察局的茶好喝呀，我可惜了，每次都没证据，弟兄我喝不够呀、啊，哈哈哈。 松开，松手！你知道警察的干什么？你真的太过分了，森哥，还是得小心点。这妞啊，这妞跟吴放走的太近了，也是他安排在你身边的眼线。 一个妞而已，不放他又不傻。森哥还是太小看女人了。你看咱们大嫂，什么手段她用不出来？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越好看的女人越会骗人。小心驶得万年船。谢,谢了，泰哥。